就我一定要说这个书整个出版第一个劳苦功高最辛苦的就是王老师啊。那在过去本来王春华老师对我来讲也是一个很遥远尊敬的前辈，不过去年因为一年跟他合作，所以我们不断吵架啊。有一天我记得在那个王老师办公室，我们在讨论中文的书名，这个到底要怎么翻啊，这个有没有吧，要不要王老师你来说。那一个其实可能我觉得有两块其实蛮希望王老师来谈。第一个是您自己从事建筑那么长久，而且你在西方在台湾这样子两边的经验，然后你自己现在还继续在做建筑，然后您跟王大鹏老师又是就是老朋友，然后你自己又是一个字一个字的去翻译这本书，所以这里头是很有趣，有两个，一个是你个人的经验，还有另外是翻译这本书的经验。也许我们先从你个人跟王大鹏老师你们之前的如何认识，以及你在过去大概谈一下你的。我当从美国回到台湾之后，那时候才认识王大鹏老师，但是我们后来就慢慢的很熟。那应该是80年代初哈，1982左右。我回来的时候是1979，我大概1980年以后才真的认识王老师。但是那个时候王老师也常常到我家里来吃饭，他也会批评我的烹饪。是盐太多吗？对对对，他也会夸奖你，但是他会提出他的意见。那有没有比较深刻的印象？有没有特别有趣的？我当初跟王大鹏老师变成很好的朋友的原因之一，是我们又喜欢看小说，然后我们会交换小说。我会一点法文，并不是很好，但我可以看法文书。那我回到台湾时候，没有会看法文书的老朋友，所以但是王大鹏老师可以，所以我们会交换有一些法文小说，那是让我觉得很高兴的事。嗯，这是非常有趣的。那个我们回头来开始谈这个翻译的这个最早我记得好像是我打了一个电话给王春华老师，在电话里跟您叙述了这个事情嘛。那我有点记不太清，我记得你说你要考虑一下。对，因为我拿到了，就从王守正先生那里拿到了原来的那一堆稿纸。我因为这是王大鹏先生写的东西，我是非常感兴趣，但是那个稿纸是很不容易看，因为他是在不同的时代写的，而且也没有任何编排。事实上刚刚阮先生说我翻译时间是还算快，事实上翻译并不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但是整理那个稿件是一个大工程，几乎花了我6个礼拜的时间，我才能够把它整理到我可以开始来翻译。对，那个就是根据我的过程中侧面了解，就是王老师起先说他要先看到原稿才决定翻，那他看了一下，他就后来就决定翻了。可是交给他以后，他又开始整理，他整理的方式他在家里拿个很大的桌子，然后他看一页就摆在这里，看一页就摆着，像一个拼图，是这样吗？是是，慢慢再把它拼起来。然后我记得在其实真正最辛苦是一开始那整个的必须把它重新整理出一个脉络，那个脉络过程中我若没记错啊，那个王春华老师哈有一天打电话跟我，就很生气的说他不做了，他这怎么能做呢，这乱七八糟的。是吧，我不乱说。有这么回事。不过然后我说那我们先别决定，我们过两天再说吧。然后就过两天因为过两天再打电话去的时候，王春华老师又继续整理了，就没问题了。但是整理是确实是很困难的事情，那整理好了，其实他后来就整个这翻译是非常快的。我非常惊讶的翻译的速度，因为原先是我有找一个学生，就是依照那个王老师排出来的次序，因为那里头还是有点乱，所以先把它打成那个 Word。 他是打本来我给那学员讲说你一个礼拜大概打几页就够，后来就被追上来了，而且
我大概被骂三次，说你怎么还没交给我稿子，我都翻完了，没东西翻了。是那个王老师讲一下你翻译的过程中你自己整个感想是什么，或是你的当时是怎么想，一边翻你会不会觉得很有趣的这个故事？对，我是觉得非常有趣，而且事实上这本书不是一个故事，其实它是两个故事，而是有一种很特别关联的两个故事。对，我想诸位必须要去看这本书，我没有办法去很快的去解释它，不过我也是差不多等到我把整个稿子都整理完了之后，我才发现这是怎么样一回事。虽然这本书并没有很明显的结局，我想王大闳先生的意思是要读者自己去找这个结局。是，其实在一开始就是那个就是那个王大闳老师的家人就是同意说我来处理的时候，对我来讲第一个难题就是这个要找谁翻呢？谁？因为里头它不止英文，它里头还有法文，有德文、拉丁文，然后不只是这个，那其他的还牵涉到整个那个时代，关于那个时代的氛围，以及很多在它里面谈到音乐、谈到艺术、谈到美食。文学就是什么都谈到，你必须要能够跟得上，而且能够掌握，那是难度极高的。所以我想来想去，我就只想到王秋华老师，所以就硬着头皮去进。不过我记得翻译过程中，另外还有一件事，因为跟那个王秋华老师在讨论的时候，王老师有一天抱怨说，怎么谈食物这么多啊，那个甜点这么多啊。要不要说一下你那个甜点？因为好像谈音乐啦、谈文学啊，是你都没抱怨，但是你好像对甜点没抱怨。有很多菜单。那你的感觉呢？就是那个菜单。因为我觉得王老师他是对这个生活的这部分是非常重视的。对，我特别因为那个在过程中，我觉得我自己感觉王秋华老师其实翻译得很快，而且他非常开心的在翻译啊。只有我听到唯一的抱怨就是说，怎么菜单那么长，而且那些菜他都不知道是很难，那些菜都很难嘛。对对对，就这特别难翻译，而且多半都是法文的菜单。对，其实我有点怀疑，我现在还不清楚。那个王老师，你有把菜单删掉一点？没有因为你跟我说太长了，我就想着应该会删掉一些菜。没有删掉，但是就是可能先翻译的时候把它稍微简化一点。这是意思稍微简化的这个，不过是王秋华老师是真的是非常辛苦的。这过程中除了翻译完过去了半年，其实是我们密集的跟典藏这边在讨论怎么制作，包括王老师对于脚稿、对于美编、对于所有的细节，他通通要确认，而且非常有时候我们会意见不一样啊，比如说那个字，王老师觉得字太小。字体太小，我们光是字体要不要放大？如果说现在年轻人都看这种字，我说不行，这字体太小，所以一定要放大，是吧？对，不过是，就是整个过程是还蛮开心的，就我自己非常惊讶，就是在整个过程到最后，就包括我这边跟那个典藏的执行团队是，到最后最严格在那边把关跟要求的其实是王秋华老师。我们都过关了以后，我们其实最怕的是交给他，因为到那一天就会被丢回来，有些东西要改。不好说。这是真的，有一些非常关键，我觉得不会过关的，我就跟博古说，这个不要给王老师看了，不是，因为看了可能我们又要重做，是这样哈。老师你说太少，你多说一点，您说太少，多说一点。我说太少。我想举一点例子，是王先生他是很注意生活里头的每一样细节。我那时候有时候我因为种了一棵那个金桔树，所以我就把那个采下来的金桔做成金桔酱，我就送了一瓶给王先生。
王先生就说他尝了以后他告诉我，他说味道是很好，不过浓度不对。所以我又重做了一次，加了麦芽糖进去，然后他才点点头。他非常重视每一件小事。会比你重视吗？嗯，我觉得王老师你也是非常重视的细节。嗯，对对。而且王俊浩老师虽然他前菜单很长，他自己也是一个美食家，他自己也常常在家做饭请客。对对，我现在所有的朋友请客都差不多都是在餐厅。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说，你可能是唯一的在自己家里烹饪请客的。是。所以我们在座包括王大文老师都曾经到您家常常李水仁先生也提过曾到您家一起，就是你们吃饭聊天然后谈论很多 是听起来是相当美好的一种经验。是那个秋华老师，我们再来，你我觉得你再讲一个小故事，然后我们就要请你进行下一场的活动。再讲一个小故事。对。我想算了，等会儿想起来我再讲。好，再想起来。啊，真的是非常谢谢各位啊，各位来这边参加我父亲的这个新书发表会。啊，这边有很多建筑界的前辈，那我就没办法一个一个跟您道谢了啊。那今天很感谢那个诚品书店的老板啊，吴新友先生啊。能提供我们一个那么好的一个场地，啊，那么支持我们这个活动，啊，我相信今天的活动办得非常的顺利，啊，那我在这边还要特别谢谢王俊华王老师，他能让这本书能够顺利的完成，啊，能够上市，啊，谢谢各位，谢谢各位。